OK， 咱们继续来看比赛啊。观战方的话，还是这个一线龙宫碰上一艘神木林。感觉观战方这个龙宫的话，能把对战方打的你要都跟不上啊。一手形意三叠点对战方的一个人，对战方的话是强势着出了一手163啊，并没有倒下。宝宝跟进守掉对战方人物的一手尸体，观战方继续秒，对战方来了一手风卷残云，伤害秒过来的话也是和观战方差很多。哎呦，观战方这个输出的话，对战方你怎么扛是吧？对战方人物继续戳，观战方继续秒，对战方宝宝扛不住。你看观战方就很自信是吧？观战方哈、一手法防宝宝，配合着人物的一个高抗性，完全不需要出宝宝，稳坐钓鱼台。对战方一手琴衣三杰，好在观战方有一手医术的一个配速，直接再给观战方顶到一个舒适的一个位置，双龙戏珠，对战方后排完了。我靠，观战方好在弹了一手163，人物稳住了。这把观战方不会要玩脱了吧？观战方利用自身的一个医术，先强点掉对战方，防止对战方点自己。第12回合，观战方再给自己卡血，把自己拉回来啊！观战方这一套小操作的话没有问题。观战方一手龙卷来了一手双杀，其实这个时候观战方还是很稳啊，因为观战方手里的一个宝宝和药品还是足够的多。反观对战方的话，消耗的就非常快。观战方并没有着急拉配速，而是拉了一手引攻。观战方出其不意，直接将对战方拍死在地。可以看到观战方的一个血量其实很脆啊，完全就靠这个药品在顶。